旧事真经第一遍，济世群生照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，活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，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，修身化世立功勋，阿巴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泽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曹开妙玄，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，白羊红运到现存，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扬，万邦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羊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愚智离苦轮。二六十首一，武器朝元迎祭飞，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刚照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依安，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脱苦之，学治中庸病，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世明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，过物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，士农及公谷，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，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却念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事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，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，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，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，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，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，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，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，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，诵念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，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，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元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，济公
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何保平安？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雀除邪魔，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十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，恭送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二遍，济世群生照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，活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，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造道尊，修身化世立功勋。八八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八慈悲，德泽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曹开妙玄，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，白羊逢运到现存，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扬，万邦咸养运大阿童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羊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愚智离苦轮。二六十首一，武器朝元一骑飞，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行事归依安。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脱苦之，学治中庸病，心诚法经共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世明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，过悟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，士农及功补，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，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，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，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，诵得真经文，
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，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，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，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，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缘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，不诵此经，奉上堂神桌，确保耳，却除邪魔永消灭，真诚诵此经，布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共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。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袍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群雷震开雾起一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滚圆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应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拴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好，道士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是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锦领三十六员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
显神通。舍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圆圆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祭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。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江美纯。美纯讲师，我们回向文要回向给江顺和老菩萨哦，有看到哦？有，感谢慈悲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江顺和老菩萨，回向于江顺和老菩萨，恳叩祈求，恳叩祈求，恳叩祈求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作主，慈悲作主，慈悲作主，愿江顺和老菩萨，愿江顺和老菩萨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。回归老母怀抱，回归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遍见慈尊容，莲开遍见慈尊容，即得不退无上道，即得不退无上道，在随菩萨下阎浮，在随菩萨下阎浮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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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天恩师德，感谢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感谢美纯讲师为我们导读，也谢谢各位前贤们一起完成今天的诵经回向。感恩江老师慈悲，感恩哦，好，还有事，感恩呢。
很有趣的全学暖男二零的暖男，非常晚安，二点三十晚安，很优秀的同学暖男，感恩目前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餐师慈悲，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学们，大家晚安。前学们晚安了，晚安晚安，明天见，前学晚安。